关心马币走势，受石油出口带动，马币在过去一个星期成功回弹，那今天也继续维持过去几天的涨势。根据国家银行截至下午5点，马币对美元报3.8915令吉，一欧元可兑换4.4349令吉，一新币可兑换2.8859令吉，以及一令吉可兑换1.6613人民币。在过去几个月，马币一直跌跌不休，许多市场人士普遍看坏令吉走势，但是令吉却反其道而行，在今年第一季度上涨了9.3%，这是过去43年来最强劲的涨势。